民众党的副总统候选人吴欣盈昨天回答记者的提问，态度引发了争议。柯文哲就说会以他自己的经验提醒吴欣盈，必须要适应台湾的政治生态。循着猫叫声蹲下来看，民众党总统参选人柯文哲试着搬开门缝抢救猫咪大作战，更要帮副手搭档吴欣盈重补选举学分。你今天早上有在跟吴欣盈沟通吗？双重国籍部分是完全没有问题的。今天晚上会再提，晚上连。昨天早上的时候已经有跟内部会议讨论说，绝对没有这件事情。政坛新鲜人吴欣盈一年内从立委变成副总统参选人，从小接受英美教育，很做自己。受访时一呛惊人，吓坏柯阵营。参加幕僚会议，柯文哲以过来人身份提醒，要适应台湾政治生态。至于延烧中的双重国籍争议，吴欣盈保证早就放弃美国籍，绝没问题。幕僚也说，大家的建议吴欣盈都能接受。那国籍法里面，你这要当立法委员，不是要不得有双重国籍啊？他都已经当超过一年的，那、啊、现在才在查，那是、啊、这个中华民国中央政府完全失职啊！这吴欣盈两句声明，十二月见真章。柯文哲则把矛头对准执政党，来到蓝营大票仓苗栗，却不见过往情义相挺的县长钟东锦。寻求钟东锦支持。蓝营赵少康曾两度拉台选情，钟东锦就算没国民党籍，还是归队回报。柯文哲没了盟友，传出还被蓝营全面围堵。民众党在地方办活动，连借个场地都有困难。地方在选务推脱上会遇到一些阻力，有一些比较激动深蓝的民众是会有呛下的。现在轰杀谁，我觉得都很困难。选战过程当中，没有各种出招，当然是有。急于突破蓝营重围，偏偏吴欣又放一把火，柯文哲已经内外交迫。TVBS 新闻，华少平、刘立成、李平、韦佳琪，新竹、台北采访报道。而针对吴欣盈的双重国籍问题，柯文哲是特别引用国籍法来替他说话。不过，看在律师眼中，其实这并不完全是有道理的。我们把时间交给资深记者邱婉柔。民众党的副总统参选人吴欣盈呢，现在爆出了有美国国籍的争议哦，所以呢，中选会呢也函请外交部呢，希望能帮忙调查厘清的。不过台北市议员也是这一次的立委参选人苗博雅呢，他就说了，其实吴欣盈可以参考这个赖佩霞当时的做法，就是直接把这个证明书给亮出来，只要十秒的时间就可以证明自己到底有没有美国国籍了，不需要这么的左弯右拐哦。那么身为民众党的总统参选人柯文哲当然是力挺自己的副手到底哦。他就说呢，其实呢国籍法很清楚，当立委就是不能有双重国籍的，但是呢吴欣盈当立委呢都已经超过了一年，现在呢这个蔡政府才说要查，会不会太好笑了呢？这个政府是不是完全失职了吗？那么现在律师对于柯文哲的说法其实还是有点意见哦。他说呢，柯文哲其实这话只讲对了一半，代表柯文哲对国籍法不是那么的了解。为什么这样讲呢？他说国籍法是规定担任公职前呢，当事人必须要主动放弃外国国籍，也就是说呢，放弃呢是你必须主动跟大家讲主动放弃的，因为呢我国跟许多国家并没有邦交，所以呢你由国家来查证这件事情是非常困难的，所以必须仰赖当事人自己主动放弃。来，你喜欢哪一个？来，我吃的。来到中和替自家总召邱成远浮选逛夜市吃美食，遇到支持者吴欣盈，主动拿起手机拉近距离。留学过英美，攀谈外国人也难不倒这么亲民，难道是前一天开呛记者惹意，要展现大方亲和力？我想最基本的是，我想请问大家。45岁的人还有什么事情要做决定的，要问自己的家人。不过我必须强调，就是说要走自己的路，要对自己负责任以外，要向前走也要偶尔回头看，要顾虑到对周边我们所关心的人的影响。没事作风很做自己，就发副手言论又惹意，传民众党要派戳戳妹给贴身提醒，但还是没见到人影。双重国籍争议答案变得统一。像我 FB 所讲的，12月5号看真章，我反对这种假新闻，
然后乱散播谣言。其实 FB 已经讲过，我不知道你还要我再补充什么。反对假讯息被大做文章，只是选战谈的是阐述政见，为何不直接坦率公布证明？我刚刚已经做了回答了，你们不要用同样的问题一直问，不同的方法再问。就是我刚刚已经讲过了，12月5号，然后什么事情在我 FB 上我会做回答。我到现在就知道平安就是福了，所以大家要平安安得乐。另一头的主帅南下台中拔钢筋，和副手分进合集，跑遍各地充人气。TVBS 新闻高本立、黄共伟、李宗泽 SNG 小组新北台中采访报道。国民党的副总统候选人赵少康今天是回到中广去参加公益活动，和人气啦啦队员林湘同台。不过林湘并不知道赵少康要选举，而对此赵少康就说，确实应该要多和年轻人互动。好，谢谢三位。参加中广公益活动，赵少康同框啦啦队员林湘等人热心义卖实战球衣，而赵少康以副总统参选人身份出席活动，只是林湘似乎演艺活动太忙，不清楚他要选举。知道他要选副总统吗？不太清楚。为公益加油。是要加油啊！我自己觉得我对年轻选民是要多加油，所以我才说要到5个学校去啊。之后赵少康也预计要走入校园接触年轻人，团队也积极接洽网红节目，只是自身为此中广董事长争议还在烧。28、29号连两天上中广节目，30号这天又回中广参加活动还受访， NCC 也发函要求说明。赵少康先生呢，不只是中广的董事长，他还有一个身份呢，是他是兼任总经理，最主要是他是直接经营中广的人士。请假中广董事长跟总经理啊，所以其实中广的活动我都不参加，但是因为今天这个活动是很特别，不一样啊，我们跟什么公事什么都不一样，大家搞清楚，我们的法律只规定党职公职不可以担任这个电台的这个董事，但是呢，并没有说候选人不可以。民众党也有同样议题，名列不分区17名的公事董事徐瑞熙也遭媒关基金会质疑违法。民主社会在讨论这个议题的时候，我们尽量回到法规面来，不要有太多的这个会。强调一切于法有据，而民进党不分区安全名单内的沈柏阳先后请辞中央社董事和华视自律咨询委员。我想标准都一样，沈柏阳已经辞职了，其他两个要不要辞职？在政党安全名单内先辞一波后，可以多嘴对手好几波。TVBS 嘉明翰、崔仲群、庄凯瑜、SNG 小组台北采访到。关于这个问题，之前国民党的总统候选人侯友宜说过，愿意把总统的权责跟副手赵少康来分享。民进党的对手赖清德就讽刺，要侯友宜不要当傀儡。从电视台走出来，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相较一连两天都有副手赵少康的陪伴，就回单刀赴会上专访还开地图炮，难道是因为对手这么说？赵少康更是骇人听闻了，他竟然是副总统要取代总统，我们也不能够这么明目张胆的让侯友宜沦为傀儡。要侯友宜不要被牵着鼻子走，因为赵少康在上专访时谈到，侯友宜说他绝对不会是备位元首，总统权责包括两岸、国防、外交，甚至经济，侯友宜都可以让他参与。甚至在另一个两人一起上的专访说，自己虽然是副总统，但真的是把自己当作总统在选，一定要这样，等于是两个火箭往前冲。侯友宜怎么是会当傀儡的人呢？当然不是嘛，乱扯什么东西的。鬼扯！我虽然是副总统，虽然是选副总统，但是我会把它当成选总统一样努力来选。有自信的人一定会用有能力的人，不像大家彼此之间有能力不互相信任，斗来斗去也没有多大意义。侯友宜冷静一对，但赵少康大力回击，这也让赖清德竞选总干事潘孟安酸，侯友宜就像多了一个保姆，因为赵少康的特质就是偏激、投机、向斗鸡。我等于是侯友宜的赵子龙，赵子龙出去厮杀的，有没有？哦，去这个战场上打胜仗的，哦，我等于是侯友宜的先锋部队战子龙，帮他来清理战场。自比赵云说是来清理战场的，就看赵少康能不能在选战发挥赵子龙救主的功力。 TVBS 新闻刘琼伟、嘉琪台北采访报道。
而民进党经过八年的执政，人民满不满意政府的表现呢？有机构就整理出近期的争议事件，我们继续请婉柔带我们了解。在政府执政到现在呢，已经七年多了，分别又有哪些事情是民怨最高的呢？这网络大数据呢，也分别列出了前十名哦。第一名就是当初呢，蔡政府要开放莱猪，也就是美猪进口，讨论热度呢达到了188,622币哦。第二名呢，也跟民生相关，就是这个疫情爆发的时候呢，疫苗采购及高端争议。第三名比较特别是林智坚的论文抄袭事件，也就是去年让民进党大败选情。这件事情，第四名呢，则是缺蛋与进口蛋争议；第五名呢，是台海和平与战争；第六名是513大停电能源议题；第七名是居住争议；第八名是中天观海事件呢；第九名呢，是大家最近讨论度很高的这东南亚诈骗案；第十名呢，则是新竹棒球场。而这十大排名其实也代表什么呢？就是说呢，这次呢，像民进党不管是总统大选还是立委选举呢，选情恐怕可能都会受这十件事件而影响。而现在要为民进党的选情做冲刺，总统候选人赖清德就去出席了台湾经济发展论坛。对于工商企业界提问两岸的议题，赖清德就反问，如果真的接受九二共识和服贸的话，台湾就可以得到和平吗？首创向前走，自然也希望自己的选情向前走。三十号下午接受工商企业界提问两岸时，赖清德说得很明白：如果台湾真的接受九二共识，开放服贸，然后开放大量的中国的这个学生来台湾就业，台湾就可以得到和平吗？不是啦，不可能。中国攻打台湾，要拿下台湾是民进党成立之前。坚决九二共识也跟总统一样，对等尊严前提下，沟通大门永远开。完全接受中国的主张，不可能给台湾带来永远的和平跟更安全。在市场上竞争，不可能靠同业的友善，必然是靠我们产品的竞争力。国家也是这个样子。用企业听得懂的话说给老板们听，台股睽违三十年超越港股，赖清德有些骄傲。如果我们在信赖台湾的路上坚定地往前走，更好的未来还在前面。反之，如果我们走回依赖中国的老路，那必然这个运势一定是停顿的。台两岸赖清德是跟总统一搭一唱吗？因为总统才接受专访提到对岸介入台湾选举不是秘密，这让侯友宜很有意见。哎呀，选举到了，阿格雷抹红了，真的没有招数了吗？不过对于柯文哲只有前客出价2亿美元一事，赖侯难得同一阵线。民进党自己说的事情，就自己去回应吧。也许他也应该要把所有的人事实地物公开给社会大众。毕竟真相只有柯文哲自己知道。TVBS 新闻高本立、黄俊伟、刘立成、洪富华、刘听点 N 小组采访到。至于高雄凤山的立委选情，这里的选民结构是比较偏蓝的。国民党的中义仲就希望能够抢下关键的席次。更多分析交给婉柔。来关心地方立委选情哦，这一次来看到的是高雄的凤山区。凤山可以说是高雄最大的行政区哦，但是这里有陆军官校，也有眷村，所以呢，它的选民结构是稍微偏蓝的。不过我们可以看到，现任立委许志杰呢，其实已经三连霸了，目前要挑战连任第四届。不过国民党这回呢，是派出了一个比较年轻的人来参选，他是国民党的现任议员，叫做钟义仲，他出生于美浓政治世家，父亲呢是前立委钟绍和，而钟绍和的叔父钟荣吉呢，过去也曾担任过立法院的副院长，等于说呢是出身政治世家，不止在地的政治实力雄厚呢，也掌握了凤山这边的客家票源。那现在国民党就认为说呢，他有年轻优势，还有韩国瑜跟王金平的加持呢，这一次呢跟许志杰的选情恐怕是五五波，因为韩国瑜的三山造势发基地之一，再加上传统军寇教的票源，客家族群的支持哦，在2018年他在选议员的时候呢，还是凤山这边最高票当选呢。那2022年呢，他当选的得票率仅次于黄捷。
面对这样的挑战者，许智杰又是怎么应对呢？许智杰的特色呢，可以说是地方组织强，因为他以前担任过凤山市长，所以呢也跨越过蓝绿，有民进党在高雄市的行政资源挹注，但是呢现在我们也知道民进党还是有他的执政包袱在的，所以整体来说呢，这个蓝绿是势均力敌的。那到底要怎么拼四连霸呢？许智杰自己就说了，他现在可以是抢客家票设计，也有客家的政见文宣，竞选主轴也定调说我凤山我骄傲，就是强打自己是凤山人的。那他自己也说，他认为他看不到中义仲呢有对凤山的政绩，批评他的对手呢只是喊口号，嫌凤山现在不好。还想知道更多的新闻内容吗？赶快拿起手机扫描旁边的 QR Code 加入 TVBS 新闻 APP， 更多的即时讯息带你一手掌握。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